是时候展现男人力量的时候了。哈喽， 大家好，我是党旗。上期的打扫视频大家看了吗？你们就说我开的玛莎拉蒂撒还是不撒？咱们这期来了解一下打完草应该怎么收。咦，你们看那拖拉机吃进去又吐出来，这个画面有点味道。哎，我什么都没说，大家自己想啊。言归正传，收草机分为两步，第一辆收草机拥有八个大转轮，负责将分散的草集中在一条线上。 下一辆打捆机紧跟着收草机，负责将集中在一条线上的草吃进去，最后打成草垛出来。然后有专车将草原上的草垛集中起来，拉到牧民家里给牛羊过冬使用。就这样的草垛，大家知道一头牛一天能吃多少？欢迎评论区告诉我，关注我，了解卡纳斯。